德菩萨无尽福德障谢托门，能与入世一小气宗，随奏众生种种欲要，冲上种种美味饮食，悉令充满。优婆夷的赞子是告诉善财童子说：“啊，你问我吗？求谢陀门呐、啊，我自得到菩萨无尽藏。这个无尽藏什么无尽藏呢？福德，这是这个法门的名。”能与一小气宗，随着众生种种的欲要，出生种种美味饮食，悉令充满。一个小器皿当中，能够满足众生的要求。第一个饮食，或者衣服，或者庄严具。总之吧，生活所需，生活所需要的都得这小气中啊得到满足。这小气是什么呢？法界。这个法界所含藏的，而且优婆夷所得的福德智慧，以福德智慧故，能利益众生。众生随所要求，都在这小器皿中。取了之后，法界也不减少，就是小器皿呢不减少。随容缘取无尽。形容什么？形容着这个优婆夷，他已证得法界性，无生法忍，法界同一位，什么呢？无生法位。咱们经常说，广大入法界嘛，究竟入虚空嘛，证得了是内空外空，一切就空，因法界空，空能够显有，这个器皿呐、小器呀、就是有。而这种形容法的呀，咱们从开始始入来都入世，始入。一发了菩提心了，顿断五欲之后，就入了法界了。行，实行，实回向，实地，实一地，都在行中，这都是行。究竟成佛了，证得果德了，就是这个法界当中，这小器皿当中，只说饮食啊，这只说饮食。重重种种的上好的美味饮食，取之不尽。不管你好多人，大千世界人都来吃这个法界，取之不尽。等菩萨行菩萨道时，满众生愿，令众生都得利益。出生种种美味饮食，心灵充满。出生的饮食能供应好多人呢，百众生、千众生、百千众生、亿众生、百亿众生、千亿众生、百千亿诺陀众生，乃至不可说不可说众生。
假使阎浮提的为陈述众生，疑似偏向为陈述众生，小千世界、中千世界、大千世界，乃至不可说不可说佛刹为陈述众生，假使十方世界一众生随取药浴，心灵充满，而饮食呢没有穷尽，一不减少，就在小器皿当中随便的取好多，从来也没减少。而是饮食种种上味，这饮食啊有种种的味道了，像咱们吃菜呀、炒种种菜味的形容词啊。但是除了饮食之外，还有种种床座，还有种种衣服，还有种种卧具，还有种种车程。车程啊可能没有汽车啊，那个时候还没形容汽车。种种滑，种种慢，种种香，种种涂香，种种烧香，种种墨香，种种珍宝，种种璎珞，种种床，种种幡，种种盖，种种上妙之声之句，随所乐，悉令从诸。反正你生活所必须的这个小器皿都能供给你。为什么小器皿是假的，空是真的，空罐出的油，这是假罐，空假中三罐，以中道义随众生所取，而取之不尽啊，取之不尽啊，因为此忧不已证得，证得法界啊，要从初住啊，一发心就顿断五欲了，发了不定就断五欲了，没有五欲境界了，而后在此基础上行菩萨道，发了菩提心行的菩萨道，初发心究竟成佛，从初一发心到一日成佛，行为菩萨所行的菩萨道没有大小也没有差别，这样理解，每个菩萨只证得的不同，证得不同，而法性呢同的，总观道呢是同的，方便善巧智不同啊，出有出的，初步出入门的菩萨，初行菩萨道，到十一地圆满时候所行的菩萨道，每一位善知识不同，这是只是饮食啊一物，那法呢以下说法供养也在小器皿当中，有善男子，假使一切的东方一切世界声闻独觉来吃到我供养的饮食，他就成道了，成了声闻毗湿佛国，又证得二乘道啊，最后审呢、一切世界中入世百世界、千世界、百千世界、亿世界、百亿世界、
千亿世界，百千亿世界，百千亿诺托世界，阎浮提为陈硕世界，一世天下为陈硕世界，小千国道为陈硕世界，中千国道为陈硕世界，三千大千世界为陈硕世界，乃至不可说不可说佛刹即为陈硕世界增，所有一切声闻独觉使我施矣。得到我供养的人施让他吃了之后，就证得了声闻辟支佛国，住最后身，入是东方入世，南西北方四维上下，东南西北，乃至上方下方十方世界吧，十方世界所有的声闻受用我这个饮食供养，都能成道业了。又善男子，东方一世界乃至不可说不可说微尘佛刹微尘数世界中，所有一生所系菩萨使我施矣，皆菩提树下坐于道场降伏魔尽。一生所系的菩萨呢，施矣的菩萨叫弥勒菩萨，就是现在施矣的菩萨，吃了他这个饮食就到菩提树下很快成佛降伏魔尽，成而多了三藐三菩提，入世东方南方西方北方是为上下，以佛入世。善男子，如与我此十千童女眷属，说你呀看见没看见，跟善财童子说，我这周围的一万个童女，这都是我的眷属，你见没见到？那善财童子就答言了，答言一见，我看见了。那的又问一个问他的话呀，说你看见了是看见了，你看见的不同，你见着现象，这一万童女跟我一样的都成就了。对，优婆夷言，善男子，你所看见的十千的童女，十千就是一万了，这仅仅是上手，很多的很量，有好多呢，百万额生起，额生起就是不知数了，把这不知数的说成一百万，他们跟我共同修行，共同正道，与我同行，同法愿，同善根，同出离道，同清净谢，同清净念，同清净取，同无量劫，同住同德住根，同广大心，都发了菩提心了，都入了法界了，同所行境，同理同意，同明了法，同净色相，同无量力，同罪究竟，同正法印，同随类印，同清净第一印，同占无量清净功德，同清净业，同清净报，同大慈周遍，
救护线，从大悲咒片成熟众生，从清净深夜随缘即起，令见者欢悦，同清净口业随四缘宣布法化，同往业一祝福送回道场，同往业一佛刹供养祝福，同能现见一切法门，同住菩萨清净行思。善男子，是十仙童女，能于此际取上银时，一刹那中遍至十方，供养一切后身的菩萨。后身的菩萨呀，就已经成就了。最后身，就是像弥勒菩萨一类的，有后身菩萨，声闻独觉，乃至片穴诸那鬼曲，皆令从中。不只是是圣法界，声闻菩萨还要赐给下去六道众生。三男子，此四千女以此气，能与天中充诸天使，乃至人中充诸人使，说我这一万同行的道友，他们把我这个饮食下施给天人，天人都让他们充足满足。善男子，且待须臾。且待须臾啊！有的说你等一下啊，我让你看一看。看什么呢？汝当自见，管我这么说不行，你可以看一看。善财童子，再见无量众生从世门入。幽破于他这个住宅有四个门，从这四个门入来的人无量，没有数量的众生来进来做什么呢？吃饭来了。幽破于啊，请他们的客，幽破于本愿所请，反请他们来这聚会啊，福座令座，随心所需，想吃什么供养他什么，就随心所需给施予饮食啊，都令他吃饱，悉令充足，充足满他们的所愿。这都是从那个优婆夷小气当中流露出来的，一个小气啊，能供养这么多无穷无尽的人，完了这个法门就完了。优婆夷就告善财言呢：“善男子，我为这次无尽福德障，谢头们，我修行的是什么法门呢？赶到这个国呢？”叫无尽福德藏，福尽得无尽，这个成就这个解脱就叫福德藏。同时啊，又不一谦虚说我呀，仅仅得到这一个法门，像入这大菩萨摩诃萨。他们的一些功德像大海一样的犹如大海，甚深无尽，犹如虚空，广大无际，如如一珠，像如意宝珠一样，取什么都有，满众生愿，如大聚落，所求皆得，
入须弥山，普济僧宝，犹如闹藏，常住法财，犹如明灯，破除黑难，犹如高盖，普运群生。而我云何能知能说？比功能先。啊，很，这几句话呀，是优婆夷，推胜，说我仅得到一个普及藏、普德藏的，像那些个大菩萨呀，比我功横多得很的，我怎么能知道呢？怎么能说呢？我给你介绍一位吧，说南方有城，从我这往南方走，有个城叫大兴，别有居士，名曰明字，那个有一个受过优婆夷、优婆塞啊，现在他是优婆夷，介绍一个男居士，男居士的名字叫明智。智慧大，他是福德藏，名字就是谢陀藏了，说你呀、往一比问，菩萨云何学菩萨行啊，修菩萨道啊，介绍下一个善知识，善财童子，顶礼优婆夷足，要无量丈。沾染无厌，此地而去，持旧善知识，且向新善知识求法。这是行的十四位啊，从十住到十行的第四位，这十四参了啊，十四参了。而是善财童子。得无尽庄严福德藏，谢脱光明矣，正得了。善财童子是参一位善知识，就正得一个法门。这个优婆夷所得到的、所正得的，善财童子都正得了，因此。尔时就是当这个文法辞退的时候啊，他就得到无尽庄严福德藏的谢脱光明。四外比福德大海啊，观察比福德虚空，说这个无尽庄严福德藏啊，像大海一样的福德，极深且广。他在心为观察修的时候，观察就是思维修的过程啊，比福德虚空。这个福德藏。像虚空那么广大，包容一切，去比福德聚，集聚于福德，登比福德山，设比福德藏，入比福德渊，渊就深广的意思，深远呢、有比福德慈，静比福德轮，见比福德藏，若比福德门，行比福德道，修比福德庄。闻了法就修，修了就正。见次而行，往南边去找去了，去亲近下一个善知识，指大兴城，周遍推求。名字长者，与善知识心生可仰，说明善财童子啊，
那个心呢、啊、一心可养见善知识，以善知识熏习其心，是善知识的法，善知识教授宣扬他对自己的自信呢、啊，与善知识治愈坚固，又是求法的心，自相求成佛的心，发了菩提心了，要行菩萨道，要行菩萨道的自愿，坚固不动，就是没有一面怀疑呀、啊，或者退却呀、啊，说一面心都没有。我形容着说求善知的心呢、啊、坚固，方便建筑善知识，这是智慧啊！以这方便善巧字，达到善知识根本字，嗯，从善知识的根本字发生一些方便善巧字，在这个心呢、啊、不会退掉。愿得成事助善知识心，无懈怠。善财童子他发愿，他说我这个心呢，成事善知识永远没懈怠。是从前善知识到后善知识，这个中间就是善财童子修行的时间。这善财童子愿就是他的修行，想想，啊。因为只一子善知识缘故，能满足助善，是吧？我要求于一些法，一些善业都能满足。有只有一子善知识故，能生诸佛；只有一子善知识故，能长诸行；只一子善知识故，不由他教。自能成事一切善友，啊，亲近善友，不要别人教导，自己知道。我要亲近善友，怎成？如是时为时，长其善根，净其身心，增其根性，以其德本，加其大愿，广其大悲，见一切字，具普贤道。照明一些诸佛正法，征战如来实力光明。这以下都是善财童子成了善知识，在这个路上亲近下一个善知识之前行的观想修道，修了就正得了，一位一位正得。尔时善财见彼居士，在这城内过程简短了，好像他一下子就见到了，这里头经过很长时间呢，不是那么容易的。但是大家听到吗？没有他睡眠的时间啊，到那亲自善知识。听完闻了法就修行了，就到第二个善知识，在一个路上路途当中就是修道观想，求善知到什么程度呢？不眠不休不吃不喝，从善财童子一禅，没有说他喝过一口水，也没有他吃过一顿饭。在优婆里那么多供养小气中，他也没拿点吃，没有吃，不眠不休，禅善知识，这样禅的，有的很曲折，曲折呀，想见这个善知识啊，好像有很多不容易，有的呀很顺利。你现在这个是从那优婆夷来见这个居士的时候非常顺利啊，尔时善财见彼居士，
在哪儿建的呢？在这城内，在大街上十字路口十四渠道有七宝台，说无数宝庄严之座，这个座呀是庄严的，无数宝所成的，其座妙好。清净摩尼以为身，这个座啊是赞叹座的。金刚地经以为主，宝生角落，五百妙宝而为角色，福天宝衣，见天床幡，张大宝网，使大宝藏。阎浮檀经以为其根，毗琉璃宝以为其干，干令人知识以否其上，乐王于更清净严谨，以为其善，寻众妙相，与众天华，左右常坐五百音要，其音妙美妙，过于天乐，众生闻者无不悦誉。十卷卷书前后为有，三相端严，人所喜见。天庄严具以为严实，与天人中最胜无比，已以成就菩萨智愈。也与居士同习善根，势力展队，成其教命。这是善财童子见着这个居士的像，坐的宝座像，乃至眷属围绕的像，见已了，尔时善财顶礼其主啊，顶礼三字之中要无量掌，合掌而立，白眼圣者求法吗？要说吗？这是说求法的言语啊。我为利益众生故，这跟以前的表达不同，在这表我发菩提心行菩萨道，我要利益众生，为了利益众生，我求善知识教导，怎么样利益众生法啊？以下呀就是求法，求跟我说说怎么样才能利益众生离苦难，这是请教的意思啊。我为了利益众生，让一众生处理苦海，处理苦难，同时我为了一切众生究竟难乐，我为令众生除生死海，我为了利益众生的住法宝洲，为令众生苦解奈何海，为令众生升起大慈悲功，为令众生舍利欲耐功，为令众生可养佛子功，为令众生除生死旷野，为令众生乐住佛的功德，为令众生除三界一尘，为令众生入一切自尘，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。说这么多为利益众生，十个吧，完了说，我呀已经发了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了，我就不知道怎么样学菩萨行，怎么样修菩萨道。我要给一切众生做医治处，
那求善知识，向善知识表达我的志愿，我就是想行菩萨道，啊，给众生做医治，啊，长者告言，嗯，善哉善哉，啊，有的善哉同志请善知识很周折的，有的没有，直接着到这儿来一赞叹，赞叹还是心里啊，完了向自身一表白，啊，所以长者就告诉善财陀了，善哉善哉，说你很好很好，赞叹的意思。善男子说，汝能发而多罗三摩三摩地心，说你能发成佛的心啊，但是很不容易啊，啊，赞叹他，善男子，发了二十多波三藐三菩提的心呐，的人呐，很难得呀，很少，很尊贵，很稀少，很难得。要能发心，要是发了菩提心的人，他就能够求菩萨心。至于善知识恒无厌着，就是发菩提心的求菩萨行的行者啊，修行者，他能够至于善知识，没有厌着的时候，亲近善知识没有疲倦，供养善知识不懈怠，即是善知识不生忧戚，给善知识做众人做事做事者啊，那有劲，求你善知识终不退转，耐念善知识终不放舍，成日善知识暂无休息，瞻仰善知识无时习子，行善知识教未曾懈怠，秉善知识心无有无失，赞叹的意思。长者赞叹发了菩提心要求菩萨行的人是什么样子呢，就说了这么十种，等于告诉善财，你要具住这些心，嗯，善男子，不见我此纵会人房，问好啊，说你看见我这个大会当中的人吗？三才答言威严一见，说是的呀，我已经看见了。居士言，善男子，我已令其发阿耨多罗。居士写个居图啊，我已经令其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生如来家，说你看见我这个身边这些道友啊，闻法的这些人是我令他们，长者跟那个善财童说，我令他们发了菩提心生到如来家，增长白法，白法就清净的，清净无染，难住无量住波罗蜜，咱们以十波罗蜜说吧，十界引进禅慧方愿力字，就这些波罗蜜，这是佛的实力，离世间种住如来种，世间生死种到如来不生死涅槃种，气生死轮，这些人都了了生死了，而且能度众生转正法轮，灭三恶趣，三恶道都灭了，消灭了地狱恶鬼畜生，主正法趣，
趋向于正法。若菩萨悉能救护一些众生，他们像诸菩萨一样的能救护众生，那我得的是什么法门呢？善财童子，我得到的是随意出生，福德功德障下他们随意出生，一作业一起面，就是福德障下他。凡有所需，悉满其愿。他求什么得什么，求衣服璎珞，求相马车程，花香床盖，饮食汤药，房舍屋宅，床座灯具，奴婢牛羊，记住事实肉食，一切滋生之具，诸有所需，悉令充满。他需要什么，就能满足得到什么，乃至为说真实妙法。什么是真实妙法呢？入法界成如来的正果，这叫妙法。这些都是业用，凡有所需，智慧的妙用。善男子，切待须臾，说你料等一下，我给你显现些个现实，跟前头一样的啊，你自己当可自见，如当自见。说是与时，无量众生从种种方所、种种世界、种种果道、种种诚意、形类个别、各式各样的众生，身能共生，什么都有，耐耗不同，耐遇不同啊。这个耐遇啊，是说法的啊，不是五欲境界，不是贪耐五欲境界。三字是身边没有，这时候耐遇是这法说的啊。都是有过去发愿菩萨的往昔愿力，就是无数无边，来到这个地方聚会了。他们随他们所愿欲的来向求，向着居士啊求法。尔时居士种种会计啊，三字是知道大会已经聚齐了，须臾十念，六位一坐意，仰视虚空。他所来众生所愿所求的多，居士没有答复，他入定了。须臾心念呢，就是定，现神通了。定就现慧，仰视虚空啊，让他们所求的虚空降下，求衣服得衣服，求饮食得饮食，求珠宝得珠宝，哪来的？虚空来的。但是他表法的啊，从根本字产生了一些智慧，产生方便善巧智慧，从自己虚空的福德所产生，这些来的众生所要求的，一个是财，一个是法，离不开这两种。财布施，法布施，求财得财，求法的闻法。那要说呀，言后复为说种种法，想求什么得什么。求饮食得饮食，求衣物得衣物，
求财宝得财宝，离开贫穷，啊，积福德行，离贫穷行，成就法喜禅悦时，止住法行啊，就是从根本自产生一些智慧，止住法行。成就法喜禅悦时，得了喜悦了。喜悦是因为他想求的都满足了，安乐快悦。修习具足，住相好行。相好行呢，就一般的色相，求庄严，求相好，得相好，成就增长。难屈服行，产生力度，力度，实力当中的力度，有菩萨力，善能了达无上实行，这个是这法说的，修法，对，得要像人要做事得吃饮食，你要修法的时候，无上法实，法行，不是熟识啊，熟识法实。成就无尽大威德力，降伏魔怨行，唯得好饮而充足者，与其说法，世间的饮食只能对你色身，说法呢是对你法身，与说法令他舍离生死，离前耐住，得佛的法位，为了总长住上位故，一句说法，皆令怀德，诸佛如来上位之相。为了车身而出者，宣说种种法门，皆令能得在摩诃焰城。经上所说的法城啊，车载啊，形容法的，法华经说。羊车、鹿车、牛车，形容三乘，小乘教义、中乘教义、大乘教义，说三乘法，为的依佛而从者，为其说法，清净惭愧之意，一是遮羞的，说戒行，说如来得到的清净妙色。如来都是清净界而得当的，如是一切眉目周转，然后呢，悉为说法，即为法已，归还本处。而善财童子看这个居士给这说法，说法了，大家得了法益了，都走了，都走了，都各还本处去了。尔时，居士为善财童子，视现菩萨不可思议的境界。这就是菩萨不可思议境界，给他视现。那不是跟他说了吗？且待须臾，说你料等一下，看吧。无边众生来求法，居士给他说完了，这就随意福德之障。善男子啊。我未知时随意出生，福德藏学徒们，是吧？我仅仅知道出生福德藏这个法门，我这很得到的不多，很少。像那诸菩萨摩诃萨成就保守，遍覆十方国道，以自在力。颇有一切自生之趣，所谓与种种色宝、种种色璎珞、种种色宝冠、种种色衣服、种种色银药、种种色花、种种色香、种种色墨香、种种色烧香、种种色宝盖、种种色床幡，遍满
一切众生住处，即如来送回道场，会以成熟一切众生，会以供养一切诸佛。而我云何能知能说呀？彼作功德自在身里。这些个大菩萨具足的无边的功德，我就不得了知了。向善财童子说，我还不知道的很多很多，你再去参吧。接着下一个知识，善男子于此南方有一城叫狮子宫，比有长者叫法宝集。如可往问菩萨，云何学菩萨行，修菩萨道？是善财童子欢喜荣耀，恭敬尊重，如弟子礼。听见善知识啊，老师啊，做弟子啊，如弟子，坐入十念呐、啊。由此居士护念我，令我得见些自道。不断耐念的善知识见，不坏尊重善知识心，常能随顺善知识教。善财童子心里这样想，我呀耐念善知识，这个念永远不要断，尊重善知识心，不让它坏，永远保持常能随顺善知识教，决定深信善知识语，要听话，听善知识话，恒发身心，诚实善知识，顶礼其主，要无量家殷勤瞻仰，辞退而去。66入法界篇第39集起，这是15禅了啊，十住禅完了，实行的第5禅，善知识的法宝集，像那法门呢，离此滥行，没有此滥行了，就是正念不散乱。对一切法智慧照料，没有一丝，就无法而不知。执一切法，另外执一切根基，执法的对机啊，能了知一些众生的根基，随他什么根基，给他说什么法，化现什么身，能够转化教育无量众生，让一切众生都得到利益，就是无此滥行。尔时善男子，尔时善男童，尔时善财童子，以明智居士说，上来居士明智居士啊，那是第14禅啊，闻之谢脱矣。听着这个法门了，高兴荣耀修行，有比福德海，在他福德海里游泳啊，这么个意思啊，是比福德田，这福德像田地一样，这个田地啊真正福德的，但是你得修治，得经营。仰比福德山，向上观，
修观呢，观，观他这个福地上，取彼福的境，取相，即是金梁，开彼福的藏。观彼佛的法，法要修。观就是智慧啊，观这个法门的力量。净彼佛的轮，清净那个轮眼呢，把自己的惑业不了解的、不清净的，把它清净了，像轮一样的。未彼佛的觉，未彼呢，说那法里头。有法味，咱们吃饮食吧，有酸甜苦辣，那法里头有很多的滋味儿，让你去体会。法里就是很多的味道，就是生彼福的力，善知识教，依法得的法力，增长福的事，四还是力量。势力啊，见次难行，向狮子城，周全推求宝济长者，见彼长者在于四种，趋吉往意，顶礼其中，要无数长，何长而立？白言。圣者，我以先发耳朵罗三摩三摩地心，而未知菩萨云何学菩萨行啊？云何修菩萨道啊？善哉，圣者，愿为我说助菩萨道，我成此道去一切字。凡是长者居士优婆夷都是在四当中，都是四层，就在众生当中，含义就告诉我们，这些个菩萨都在那儿度众生。那么这个长者这个善知识表现的又不同，而是长者之善财手，很亲切的拉着善财手，拉着牵着他走，牵着自己住处，在寺盖上见到了，拉着他回到自己家里，就这样意思。是谁扯灾，让他看看自己的住处，同时跟他说：“善男子，切观我家，你到我家里看看，就是主人带客人一样的，拉着他手，想到家里。”说你看看我家什么样子，而是善财见其遮灾，就是他的住宅啊，清净光明，真金所成，白人为墙，玻璃为殿，干琉璃宝以为楼阁，楼在殿阁都是干琉璃宝砌的，砗磲妙宝。而说住着楼阁里头住着，百千宗宝周遍庄严，持住摩尼为狮子座，摩尼为藏，珍珠为王，弥否其上，玛瑙宝池香水盈满，无数无量的宝树周匝行列，其载广博。十乘八门，十乘八门，大家看过那芭蕉塔没有？芭蕉塔，八楞的，八楞的八门。啊，门呢是通大意，通大意。说你修说的菩萨道，通达你所修的道，八正道。八正就是八门，叫八正道，八正道。十呢是重重无尽，
十声不止十声，有重新无尽的，都有八个门，八个门。教理，教或者这么说，四教、五教、法相教，一些佛的教导，乃至教必显理。教有四门，理也有四门，所以合起来叫八门塔行。八门塔行，怎么讲呢？一切诸法有，建立在有门；一切诸法空，空门；一切诸法的妄、虚妄的惑业本空，第三门。要言其有，非有，无相；要言其无，非无。事事如是，一切法都如是。是，有不可以，无不可以，非有非无，即有即无，都不可以，叫四门。离一些相，建立一些法，法本无生，一切法无生。因境有，有境界相就有法。法本无生，因境有，而境是虚妄的，有非有，还归无。叫你次第观察，这长者已经对善财说了法了。你看看我这个家，我这个家是什么样子？叫他次第观察。那我们就让他观察吧，等着善财观察完了，咱们再说。